这是咱们的狐狸养殖场，各色各样的狐狸，任何品种的狐狸，比较稀有的狐狸，咱们这个养殖场里面都有。可以说你到咱们厂里边，你没有挑不中的狐狸，只有你看不中的狐狸。你看这么多，对不对？但是今年最受欢迎的是一个什么品种？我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，今年最受欢迎的一个品种，就是这个白狐。因为啥？这个白狐占据的场地非常大，整整2排。因为这个白狐，很多人抱着这个白狐拍照打卡的情况下，你到一个地区旅游都是奔着它去的。你看像咱们现在白狐都这么可爱，而且它还比较懒，所以说现在有这个白狐，需要的你可以整一只，其实几百就能整到家。你到家里边随便哪个角落拍照，非常好看的风景。有喜欢宠物狐狸的可以主页私信我。